晚生和珅，给金老前辈请安。算你小子大牢没有白做，长见识了。起来吧。谢前辈。知道老夫为何教训你吗？晚辈有眼不识泰山，冒犯了前辈。你冒犯我算什么？老夫我是天下第一没大没小的，我府上就连个扫地的都敢跟老夫打牌撒赖，我岂能对你如此没有度量呢？那晚辈就不明白了，晚辈与前辈素昧平生，断不会在别处得罪了前辈的。哎呦，你得罪我不得罪我不打紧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得罪了天下的百姓，那可不好办了。你是钦差，是代表皇上来的，本应救民于水火，一显皇恩浩荡。可是你小子都干些什么？这甘肃省在兼粮上的各种弊端，难道你小子一点都没听说？晚辈全听说了。不是，我是一点都没听，我听说了一些。前辈啊，晚辈也想为民做主，只是苦于没有凭证。哎呦，我教你个乖乖，这甘肃省在兼粮上的要紧秘密，可都在王廷赞手里。此人在西固有一处别院，甚为隐秘，多半账目着落在那里。那晚辈明白了，晚辈这就去办。你回来，你是代表皇上来的，哎，可别让甘肃的百姓失望啊！对你的失望也不打紧，可是你身后站的可是皇上啊，你小子可别忘了。不会的，晚辈铭记在心，铭记在心。晚辈告辞了，告辞。哟，季大人，有失远迎啊！没想到吧，何某在此恭候多时了。何大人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仰仗皇上神威，罗刹人望风而逃，眼下战事平和了。何某在帐篷里住久了，突然生了脚气，哎呦，奇痒无比，没办法，就进城来看看脚。闻听王大人王藩台有此处别院，离何某的军营又不远，所以在此恭候，想找王大人借住几天。王大人不会舍不得吧？哎呀，钦差大人垂青寒舍那是看得起下官，下官哪能不借呢？不好意思啊。那好。哎呀，季大人鞍马劳顿啊，赶快到驿馆休息吧。我赶日再为你接风。你们走吧。那我就进去了啊，走。王廷赞，你不说这别院没人知道吗？和珅怎么嗅出味来？下官这就不知道了。真的？大人放心，尽管何大人占据别院，但是那件东西还是要落到您季大人手里的。哦，因为账本并非埋在别院，而是埋在别院后面的老房子里，这是一般人想不到的。只是何大人占据别院，倒不好咱们在他眼皮底下取过账。我想他只要拿不到想要的东西，自然就会走的。走，住驿馆。刘全，老爷怎么样，搜到了没有啊？没有啊。你在这盯着，就是掘地三尺要把账册给我找出来。这给我仔细的搜。25,000，26,000，来，这还有几张给你。28,000，阿姐，我们赚了一大笔。二位大人有过人求见。小姐莫愁，看看谁来了。先生，先生，你可来了。
哎，想可以，但是不能死。先生，我去帮你打盆水啊。先生，我去给你切一盆当地盛产的白兰瓜。哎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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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回来回来回来，我哪有这么大的福气啊？哦，让两大监军伺候着。二位监军，快请坐，请坐。先生，你还监军呢？你知道吗？那个何胖子竟给我们气受了。真的？嗯。我说。啊，小玉，你不说实话啊？我说的句句事实。是吗？嗯。这是什么呀？啊，是我的。哎呦，这么多银票啊！啊。哎呦，跟和珅没几天，学的这个财迷心窍了啊。先生。啊，好好好，这银票咱们收着，说不定啊，到时候还真能派上用场。哎，先生，我告诉你一件大快人心的事儿。哦，说。那个何胖子不知道让谁关在尿桶边上摔了好几天。啊？嗯。谁这么大胆子？不知道。莫非是你们两个捣的鬼？才不是我们呢，这里面啊，可有个大神仙。大神仙？嗯。谁呀？人称他金大烟袋。嗯。金大烟袋？对。这什么人呢？嗨，不管他什么人，也算是给我出了口气。当年《红楼梦》一案呢，他跟福康安串通一气，把我下了大狱里，是让我睡稻草挨跳蚤咬。嘿，没想到这报应来得这么快，哎，让和珅也尝尝坐牢的滋味。哪天啊，你们两个带我去见见这个金大烟袋，我要当面的谢谢他。哎，巧了，那边人在找你呢，他整天啊提了这么大烟袋锅子，在街上找你拼命呢。找我拼命？嗯，你出门真得小心点儿。哎。这个金大烟袋什么来头啊？不知道，我觉得他肯跟皇上有关系。哦，是皇家人。嗯。嗨，好，让和珅在这甘肃也碰上克星，开心。嗯、哎，该抽口烟了啊。哎，季先生，您为何远赴甘肃？是不是又惹皇上不高兴了？那倒不是。皇上责怪和珅办奸粮之案不力。特地让我来查问此事。那是否已经有了眉目了？眉目倒是有了，可是不知道怎么搞的，和珅也听到了一些风声，抢先占了王廷赞藏账本的地方。这下麻烦就大了。这个好办啊，今天晚上我和阿姐把那账本偷出来不就行了？嗨，和珅他也不知道这账本具体藏在什么地方，你们一去偷，不等于给他带路了吗？嗯。再说了，账本也不少，你们两个呀，也背不动。那怎么办？你真是看西厢流泪，替古人担忧，咱们季先生还能没有办法吗？先生，你有什么办法吗？嗯，走着瞧。都找到什么了？什么都没找到。算了，别找了，拿我的帖子把王廷赞找来。我要当面问问他，这别院里到底藏着什么秘密？王廷赞，这奸粮之事，甘肃省参与的官员还有哪些人？大人，下官实在是交代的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？再想。啊，想起来了，还有五位知府，张景发。这个人最是贪婪了，明明是一个不学无术的东西吧，可偏爱附庸风雅。啊，他此刻正在兰州。哦，好极了，小月啊，哎，你去以这个王大人的名义把这个张景发给我请到这儿来。得令。还有呢？大人，实在没有了。实在是没有了，王廷赞，你说了半天，点了这么多人，都是官阶比你小的，难道那些比你官大的人就没有伸手跟你要过钱？嗯？难道这甘肃奸粮舞弊案是你王廷赞一手策划的？大人，你呀，不要心存侥幸。以为外面有人替你打点撑腰，你就会平安无事。我告诉你，这件事龙颜震怒，下旨彻查，谁也救不了你。嗯。
参见大人。什么事儿？何大人派人来说有事找王大人商量。啊，王天赞，何大人找你恐怕是要问账本的事儿。你怎么回答呀？啊，何大人要问话，下官也就实话实说。哦，那我看你还是不去的好。啊，季大人，何大人可是钦差呀，钦差大人传唤下官，下官哪敢不去呢？就算下官不去，要是何大人找上门来，下官还能躲着不见吗？说的也有道理啊。先生。啊。先生。我有个地方，保证和尚不敢去。什么地方？就是金大雁大夫上。嗯。有道理。你去回何大人，就说。金大爷把王大人请到府上做客，暂时还回不来，有什么急事儿，让他上金府上去找。是啊。莫愁啊，你替我看着这个王廷赞，一步也不许他离开。我呢，要和小月去金府会会金大爷，我要跟他比比，谁的烟袋大。是，莫愁遵命。好。